才的视频好不好看，漂不漂亮，帅不帅？你知道它是什么吗？它就是我手上拿的这个大树花，学名呢也叫打铁花。拿货呢只需要1瓶水钱呢，回去啊咱也别多了，走个10块一个，15两个啊，都是比较好做的。很多小伙伴呢给我留言呢，收到货之后呢，他不知道怎么操作啊。我今天跟大家说一下，打开之后呢是像我这样啊，然后呢咱们打开之后啊，大概是有2米多左右，然后咱们给它对折，对折的次数越多越密集，它打出来的花色是越好看的。然后呢，用咱们的这个专用的夹子呢，给它夹紧夹实。晚上的时候呢，咱们找到一个没人且空旷并且安全的地方，你就这么甩，就可以甩出灿烂星河、璀璨的流星花园。接下来呢，跟我看一下效果啊 ，Let's go。